他有着不输娱乐明星的颜值，有着世界顶尖的竞技水准，更有着一颗坚韧不拔、强风吹拂的心。他就是一众年轻跑者的偶像大破节。1991年5月，大破节出生在日本东京的一个普通家庭。父亲大破猛是 IT 行业的上班族，业余时间酷爱跑步。受到父亲的影响，大破节很小的时候就展露出惊人的运动天赋。初中的时候，大破节开始接受田径训练。为了提升速度，大破节从来不在乎训练的辛苦，有着远超这个年龄段孩子的坚定信念。其他同学有点小伤小痛，就想着如何逃避训练，但大破节却经常主动向教练要求加大训练强度，反倒教练为了他的身体健康考量，劝导他别练太猛。初三时，大破节在日本中学长跑3000米比赛中以8分41秒59的优异成绩夺得第3名，并且打破了东京初中生3000米纪录。然而他对于仅获得第3名感到非常懊恼，尽管前2名是比他大几岁的高中生，但屈居人后的感觉让他十分不爽。小小的大破节在心中暗暗立志，我的人生就是以成为第1名为乐趣。这样的性格也伴随了大破节整个职业生涯。2007年，大破节进入日本著名的长跑名校佐久长盛高校学习，连续2年代表学校出战全国高校一传，取得了非常好的成绩，轰动全国。2010年世青赛，大破节第一次感受到与世界顶尖高手之间的差距。他在10000米决赛中仅获得第8名，那种面对世界高手时的无力感让他印象深刻。同年，大破节进入早稻田大学，在全日本大学箱根一传中上演了在个人区间连超7人的精彩戏码，帮助早稻田大学扭转劣势，勇夺冠军。2014年，大学毕业后的大破节加盟了日清实业跑团，并在随后的纽约田径邀请赛3000米室内比赛中以7分45秒62的成绩刷新日本全国纪录。王牌的光环之下，靠着奖金和薪水，他注定会收获一种不错的生活，但不知不觉间人也会陷入舒适区。比起这样的沉沦，大破节希望去更强大的地方，与更有实力的选手为伍。他深刻记得面对世界顶尖选手时那种望其项背的无力感。2015年3月，大破节做出了一个令人震惊的决定，他毅然放弃了日清实业稳定的体制内工作，正式加入俄勒冈计划。这一决定让他受到了前所未有的非议，但大破节并没有理会，而是一心投入到俄勒冈的训练体系中。他也成了日本一成不变的田径教育体系最初的破局者。大破节在美国俄勒冈与全世界最具潜力的跑者一起进行着苦行僧一般的训练，每次训练都像比赛一样紧张。在备战奥运最后的训练阶段，大破节每周会跑上240公里，相当于每天奔跑34公里，100%的投入与坚持带来了速度上的飞跃。2015年，大破节以13分08秒40的成绩刷新了日本5000米国家纪录。2016年，日本田径锦标赛，大破节豪取男子5000、10000米双冠。2017年，大破节转战马拉松赛场，首马挑战波士顿，他就以2小时10分28秒拿下季军，成为时隔30年第2位登上波马领奖台的日本跑者。福冈马拉松，大破节以2小时7分19秒的成绩获得第3名，成为日本马拉松历史上跑得最快的第5人。2018年，在芝加哥马拉松上，大破节又以2小时05分50秒再破日本纪录，不可辨别的实力也使得他出走美国时的非议不攻自破。2019年3月的东京马拉松，日本民众都迫切的希望大破节再次创造日本马拉松纪录，但事与愿违。25公里时，大破节在雨中失温，最终无奈退赛，这也是大破节职业生涯第1次退赛。然而屋漏偏逢连夜雨，9月的东京奥运会马拉松选拔赛上，大破节在最后冲刺时刻连续被中村将吾和服部勇马2名选手反超，最终只获得了第3名，只能依靠日本马拉松纪录的特权自动获得奥运的第3个名额。但立志要做第1的大破节又怎敢忍受依靠地步代表国家参加奥运的耻辱，于是他选择主动求变，前往肯尼亚高原训练，为第2年的东马做准备。2020年3月，东京马拉松如期而至，在38公里处，大破节出现了岔气，他按着侧腹调整忍痛跑到最后，最终大破节怒吼着挥动右拳，以2小时05分29秒再次刷新了日本马拉松纪录，并成功拿下奥运门票。2021年东京奥运会马拉松项目比赛中，大破节以2小时10分41秒的成绩取得第6名，创造了日本马拉松在奥运会上的最佳成绩。随后正式退役。面对质疑，他说：“一天只有24个小时，我根本没时间在意别人的看法。”眼界长远的他开始了属于他的另一条路，那就是改变日本甚至是亚洲的跑步格局，向永远的大破选手致敬。如果你想进一步了解大破节的传奇职业生涯，高歌橱窗置顶的大破节自传《马拉松名将手记》，42.195公里的孤独之旅，那些长跑中的快乐与烦恼，他想亲口跟你说。